刹车盘如果薄过头的话呢，有可能会有断裂的危险。然后呢，这个活塞分泵也有可能会跑出来。网上某大师教我们自己在家处理刹车盘异响，还有自己更换刹车皮，我个人很不建议，因为呢，刹车是涉及到安全性的，非常危险。现在我就以这台09年的卡曼 S 跟大家讲解一下，这个是前轮。然后这台车经过我们检查，这个活塞的这个防尘罩，你看都爆掉了，这样会导致漏油，相当危险。再来就是我们会顺带的量一下这个刹车盘的一个厚度，你看它现在就是22毫米。那这个盘的话，这里的26mm，它是最低厚度是26毫米，所以呢，它已经超负荷行驶了，相当危险。然后呢，这个后盘的话起槽严重，刹车盘也薄过头了，皮也没了，卡钳又是改色的，活塞里面的皮冠呢也有点老化了。再来我们就会顺带的检查这个盘有没有形变，千分尺对着零，我们转一圈，这个盘的形变误差为2个10，它是没有变形，不会抖动的。刹车异响的来源其实在于2个地方，刹车盘上面起槽了，下面起槽了，刹车皮上下拖的时候，这样可能会异响。还有一种刹车异响是来源于这个刹车皮，你看这个都偏磨了，这个刹车皮肯定是不行的。这种处理这个异响必须得换刹车片。某大师教我们这个刹车皮在砂纸上面扒一扒，再往上装，这个异响就没有，这样肯定是解决不了，几天之后还会响回来。如果是在外边的店家这么厚的刹车皮叫你更换，那就是在坑你。所以呢，更换刹车皮，我建议一定要找一家专业的店家去更换，因为刹车安全不是开玩笑的。其实这台车刹车的底子非常的糟糕，非常的坎坷，车主让我跟他出主意。大家觉得现在这台车应该是以什么样的维修方案去修是最划算、最合理的？